下面我们看一下这个案例二啊，这案例二呢也是一个道路，说某城镇道路局部为我们的路线段，然后呢两侧采用浆砌块石重力式挡土墙护坡，哦，道路的挡土墙了，挡土墙高出路面约3.5米。顶部宽度0.6米，底部宽度是我们1.5米，基础埋深0.85米，如图一所示。好，这就是我们的挡土墙。好，1米5，600，我们这个整个高啊，大概多少呢？大概是我们的3米啊，3米5，挡土墙高出地面呢3米5，而且是砌筑式的挡土墙啊，砌筑式的挡土墙。在夏季连续多日降雨后，该路段一侧约20米挡土墙突然坍塌，塌了，该侧行人和非机动车无法正常通行。调查发现，该段挡土墙坍塌前，顶部荷载没有无明显变化，坍塌后基础未见不均匀沉降啊，也就是说这里边第一不是上面荷载的原因，第二不是基础沉降的原因，墙体块石砌筑砂浆饱满，粘接牢固。不是砌筑本身的原因，这是潜台词啊。然后呢，后备填土为杂填土，土不太好。然后查见我们的泄水孔淤塞不畅，这个挡土墙啊，它是有这个泄水孔的，但是这泄水孔呢淤塞不畅，为恢复正常的交通秩序，保证交通安全，相关部门决定在原来这位置啊重建的不是砌筑的，是我们现浇钢筋混凝土重力式挡土墙不是砌筑的了，是浇筑的了如图所示。后面大家注意啊，这是浇筑的混凝土。这里边一定要注意，所不同的这里边你看，它多了一个什么呢？法律层。原来在这里边只有泄水孔，没有我们的法律层，而这一次有了我们的法律层了。施工单位编制了钢筋混凝土重力式挡土墙混凝土浇筑施工方案，其中包括提前与我们商品混凝土厂沟通混凝土强度、方量及到场时间，第一车混凝土到场后立即开始浇筑，按每层600毫米水平分层浇筑混凝土，下层混凝土出凝前进行上层混凝土浇筑，新旧挡土墙连接处增加钢筋，使两者紧密连接。如果发生交通拥堵，导致混凝土运输时间过长，可适量加水调整混凝土合宜性。提前了解天气预报，并准备雨季施工措施，这些内容全是错的，有问题的，后边改错的。施工单位在挡土墙排水方面，你采取以下措施，在边坡潜在的滑塌区外侧设置节水沟挡住水，挡土墙内每层泄水孔上下对齐布置，挡土墙后备回填粘土并压实等措施。又是错的，得改吧。好，这个看一看题目，从受力角度分析挡土墙坍塌的原因。为什么坍塌了？第二个，
写出混凝土挡土墙啊，写出混凝土重力式挡土墙钢筋设置的位置和结构形式特点，这个是在教材当中有这个表。第三，写出混凝土浇筑前钢筋验收除钢筋的品种规格外还应该检查哪些内容。第四，改正混凝土浇筑方案中存在的错误之处。第五，改正挡土墙排水设计中存在的错误之处。改错啊，我们一个一个看吧。从受力角度分析挡土墙坍塌的原因，这里边注意它告诉你了，这个首先这个路嵌两侧是砌块啊，用浆砌块石重力式挡土墙护坡，高出地面3.5米，顶部宽 0.6 底部宽 1.5， 基础埋深 0.85 啊。然后调查发现呢，该段挡土墙坍塌前那个顶部荷载没有明显变化，不是顶部荷载的原因，坍塌后基础也没有见到不均匀沉降啊，也不是基础的原因。墙体块石砌筑呢，砂浆也比较饱满啊，粘接呢也比较牢固，好像砌筑也没原因，不是上面荷载原因，不是下面基础沉降原因，不是砌筑砂浆的原因，也不是砂浆饱满不饱满的因素。那么这些都排除了，后边这句话就明白了，后背填土砸填土，土不好，查见泄水孔淤塞不畅。我们再从另一个角度咱们可以看得出来，这里边图上看你根本没有设反垒层，土还是砸填土，最后把你泄水孔堵了，是这个原因造成的。所以说啊，从这里边第一可以分析出砌筑挡土墙泄水孔处未设置反垒层造成堵塞，从图上看的吧。好，这是第一，使我们墙背排水不畅，或者写积水过多。大家一定注意啊，我们这里边带括号里边，这都是咱们阅卷答案当中人家给出的，也就是说排水不畅积水过多是一样的，写哪个都可以。为什么说现在我们的有的时候呢，有些考生说一考这个建造师，比如考二建，上了一考呢考了97.8，一共120分的，说怎么考这么高啊，有的还考过100几。因为现在的阅卷答案啊，你比如说在我们的2020年阅卷答案，哎，你如果按过去呢就是排水不畅，你写积水过多他不给你分，现在都给。墙背压力过大，或者你说主动土压力过大啊，导致我们的挡土墙失稳坍塌，这是第一，注意啊，这是第一。第二，这个挡土墙它没事介绍多高，下边多宽，基础埋深多少，想干什么。注意啊，不管它有分值没分值，只要在背景中你特意强调了高宽埋深，那我在这儿，这叫为什么放着河水不洗船呢，你既然在这儿说了，我就拿过来说，挡土墙高宽比设计不合理，到底合理不合理不知道，但是你要写了高写了宽，我就说高宽比设计不合理。注意啊，你比如说这个挡土墙现在是3.5米高，如果你8.5米还是这高宽比，肯定不合理吧。那现在这个到底合理不合理，有人说哎呦巧了，我会计算，你不用算啊，就说它设计不合理，合理或者不合理不用管，你说它不合理就可以。这是什么呢，考试规则。还有基础埋深，他说了我这个基础埋深 0.85 米，埋得太浅了，应该埋得再深一点，到底是不是需要埋得深一点不清楚，但是我们可以这么写，这叫什么呢，
充分的利用和挖掘案例背景。希望大家能够注意啊，这里边铁定有分的和可能有分的都给它写上。这是什么呢？考利用考试规则我们采取的答题的一个技巧。答题技巧就是充分的利用案例背景，充分的挖掘案例背景。看第二个，写出我们混凝土重力式挡土墙钢筋设置位置和结构的形式特点。大家注意啊，这个呢是我们教材当中的那个重力式混凝土挡土墙。那么这里边啊，能够看得出来钢筋都设在哪个位置，这些位置设钢筋，这个位置设钢筋。它跟我们案例当中这个图呢不太一样啊，但是呢钢筋设置的位置实际上还是差不多的。钢筋设置位置啊，就是墙背，墙背是哪儿呢？也是迎土面这个位置，还有我们墙纸基础的位置啊，这个位置前面叫墙纸板嘛，墙纸板啊，墙纸基础的位置，这是咱们在教材上也有那个图，那个挡土墙那个表格有这个图。好，那结构特点啊，结构特点就是咱们教材上呢说可依靠我们墙体自重抵抗土压力，在墙背和墙纸板设置少量钢筋，提升的是我们的抗剪强度，墙纸板和我们的这个整个凸水抵抗滑动啊。这里边呢我们在这个整个啊案例上它根本没有画出来这个凸水，但是呢在真正的考试的时候，如果你记住了说这个挡土墙有这凸水，后边在挤压它的时候有钢筋抗剪提升，有这个凸水它不至于滑动啊，你可以给它写出来。墙体厚度较薄啊，节省混凝土的用量。这个墙体啊，其实混凝土的方量呢并不是特别大。第三，写出混凝土浇筑前钢筋验收，除钢筋的品种规格外还应检查的内容，就是除了钢筋的这个品种规格啊，还应该检查什么？还应该大家注意啊，检查钢筋的间距、绑扎或焊接的质量，还有混凝土和保护层的厚度。为什么这么说呢？啊，这是写出混凝土浇筑前啊，浇筑完了就看不到了啊，你到底这个间距够不够啊，你那个焊接的质量或绑扎的质量怎么样，搭接够不够，焊接的长度够不够，混凝土保护层厚度够不够。当然以及啊，如果是其他结构，什么锚固的方式啊，连接方式，明明你这个钢筋都30多了32了，你还用绑扎肯定不行，弯钩和弯折这些内容，弯钩的合理不合理呀？啊，这个角度，那个转，那个弯钩的半径、平直长度，这都可以检查。啊，这叫什么呢？这属于我们的隐蔽工程验收。为什么呢？啊，你说浇筑混凝土之后再看也看不到了。这里边啊，真正的采分点就是检查间距、绑扎或焊接混凝土保护层，后面咱们延伸一些。这里边啊，一定注意，如果你有过，但凡有过施工经验的啊，如果你这个作为应试者，咱们有一些结构方面施工经验的，这个应该说把这题答出一部分是难度不大啊。这是整个我们浇筑混凝土，有的如果是侧墙呢，是合模前啊，就要检查这些内容。这应该算是对教材正文的一个补充。结构工程啊，结构工程在浇筑混凝土前的隐蔽验收啊，就是这些。
是对教材正文的一个补充，我们意见啊应该也引起足够的重视，这个点完全可以搬到一建的试卷上。第四是改正混凝土浇筑方案中存在的错误之处啊，说这个方案啊提前与商品混凝土厂沟通啊，混凝土的强度、方量、到场时间，然后呢第一车啊混凝土到场后立即开始浇筑，来了一车赶紧就浇，不对吧？第一个咱们还有没想没想到，在沥青混凝土摊铺的时候，如果高等级道路沥青混凝土摊铺，我们一定要等到五辆，为什么呢？万一就只来一辆，你铺完了你怎么办？没法接茬。混凝土也是一样，如果你来一车就浇筑，后面的堵住了，那你怎么办？所以说最起码得两三辆吧，你如果后边跟不上混凝土，我可以放慢浇筑的速度，这是第一啊，第一车来了就浇。第二，混凝土不能到场就浇筑吧，那你是不是得看一看这混凝土出厂时间、到场时间、混凝土外观，留点试块啊，测试塌了度，这个知识点实际在2018年当时我们的二建考试就设计过。后面按每层600毫米的水平分层浇筑混凝土，是不是太厚了？这里边你就按大体积混凝土考虑，那我600肯定是厚了。下层混凝土出凝前进行上层混凝土浇筑，我怎么记着是下层混凝土出凝前上层混凝土浇筑完毕啊？新旧啊挡土墙连接处增加钢筋，使两者连接紧密，这个点有难度。我们这原来的呢是咱们的是砌筑的挡土墙，如果原来就是钢筋混凝土的啊还好说，砌筑的啊凿进两根钢筋跟我们的这个新的挡土墙这钢筋连接，不对，挡土墙是需要设置我们沉降缝的变形缝，你这20米塌了，你做的这个挡土墙跟两边按变形缝的位置设置，而不是用钢筋给它连接，本身就不是一个东西，它变形啊沉降就不一样，你非给连接反倒麻烦，一定要留变形缝沉降缝。如果发生交通拥堵导致混凝土运输时间长，可适量加水调整混凝土合一性。那么你这句话又有问题，不能加水，这个在我们的2018年啊，当年考试也是考核过的啊，加水肯定不行，应该加什么呢？同配比的水泥浆或者加碱水剂。好了，咱们第一个啊，应该是查验混凝土的出厂进场时间和外观啊，查验配合比，测试塌落度，留置试块，18年的考点。第二个，现场应该有两辆或者多辆混凝土车后才开始浇筑，每层厚度按大体积混凝土也应该是小于500而不是600毫米，下层混凝土出凝前上层混凝土是浇筑完毕而不是开始浇筑，新旧挡土墙之间应该设置沉降缝或变形缝，不是加水应加碱水剂或同配比水泥浆进行搅拌，一定记住啊，他没让你找出混凝土浇筑方案错误，是直接改正这个错误，那不用说什么什么错误什么什么不妥，你直接给改掉，这里边就完全可以。这个题呢应该说是我们2018年的案例，跟这里边呢它是当时案例2和
和安理寺两个点呢，在这儿都有重复的出现。下面我们看五，说改正挡土墙排水设计中存在的错误之处。施工单位在挡土墙啊排水方面采取以下措施，什么措施呢？是在边坡潜在的滑塌区外侧设置截水沟，挡土墙内每层啊泄水孔上下对齐布置，我们挡土墙后背回填粘土并压实。这里边注意啊，改错题改正，那也就是他说的啊是有问题。这里边啊前面没问题，滑塌面啊外侧设置截水沟啊这没问题。那么这个挡土墙泄水孔上下对齐，一个挡土墙泄水孔非要给上下一个个把这泄水孔都对齐，那肯定是有问题的。那水中间的水是不是就漏下了？应该怎么着呢？哎，梅花式的布置啊，这样，哎，一定要给它梅花的布置，这样是效果比较好。所以说不是对齐。第二个，回填粘土，粘土透水性差，我们一定用那种透水性好的那种土，比如砂石类的啊，这是应该咱们写的。好，泄水孔交错布置，挡土墙后背我们泄水孔周围回填我们砂石类透水性啊，或者说透水性的这个材料，或者说砂石类的材料都可以。这就是关于我们的整个挡土墙的这个题目。咱们回过头来啊，可以再看一看这个挡土墙啊，看一看这个图。这个里边呢，咱们应该知道啊，如果挡土墙啊，这是后背，后边的你得知道叫墙种板，前面呢叫做墙纸板，上面这是帽石啊，帽石泄水孔法律层，这都是属于什么呢？都是属于我们挡土墙啊，这个挡土墙这个分布工程的分项工程啊，帽石，当然还有栏杆啊，还有我们内层泄水孔，墙的模板钢筋混凝土是属于挡土墙的分项工程。后面我们有模拟题，模拟题这里边是有的。挡土墙如果考试，我们一建考试最容易考核到的就是那种现浇的钢筋混凝土挡墙。为什么呢？它是有的考，包括这次二建，你看它最终呢也是考到了现浇的这种混凝土挡墙。一建呢考试呢很难考到这种说砌筑式挡土墙。挡土墙考试可能考到的都有什么呢？考到这个挡土墙的各部位名称啊，施工啊，施工过程中的质量通病啊，分布分项工程检验批等等，都有可能在这儿进行考核。好，这是我们的案例二。